今天怎么又下雨了？马路都被淹了。你不爱白就会崩断了。不是，你什么意思啊？龙腾不下雨吗？龙腾的路就为什么？下呀，淹了呀，为什么就盯着今天？路都淹了，不得想办法排水吗？你这是过河拆桥。我这是过完河，想帮忙修修桥。龙腾那么好，那你赶紧去龙腾吧。我是在兔今天莫名其妙搬走干嘛？你看，要走又不走，还搬。我们就要齐心协力把排水完善一下了。你在讲修路工人做事，没有他们，今天哪有这么忙他们？因为这是他们的工作，排水差也是他们没说好。大家不老是看着，就你提醒是吗？我也老是看着的，路就没事了。你不说，我不提，大家就不会嘲笑我们村的。都淹了也不知道跟不会说一声，别人才会嘲笑你。我看你就是行走的50块。你看，排红队来了。你看，我早就说过，老是看着就行了。